我们再看这一题。这一题的话呢，他说哈，令 omega 表示哈，这个扫描棒哈，扫过了区域嘛哈，在第一象限呢，第一象限呢扫过区域，这个呢叫做 omega。还有什么呢？还有 r 的话，刚刚讲是说扫过去的整个区域嘛，斜线部分这个就是 r。我们现在看这个什么呢？看这个 omega 的话等于多少呢？就这一块，这一块的话，我可以怎么算呢？我就那个，就这个区域啊，整个区域哈，就扣掉这个白色的部分了。整个区域呢，就是这个小型扇形的面积加这个直角三角形面积啊。所以这 omega 这个面积等于多少呢？这个我们知道这个是30度嘛，这一比二比根号三，这30度，所以这里是60度了。这等于三分之派，这六分之派了，所以等于是这一块面积是二分之一 r 平方 ，r 的话就二了 ，r 平方呢西塔是三分之派乘以三分之派，加这个直角三角形面积，直角三角形面积就是底嘛，底是根号三，底层高乘以一。除以二，好，再扣掉这个白色部分了，白色部分的面积是多少呢？这个四分之一圆嘛，就是等于那个派 r 平方嘛，r 的话呢是等于根号三的平方啊，派 r 平方嘛，除以四，因为这是四分之一圆的，所以这个等于多少？这个是等于那个。这个是三分之二派了哈，三分之二派减掉多少呢？四分之三了，四分之三派嘛。这个是等于多少？等于是十二分多少呢？十二分之那个，十二分多少？八减掉多少呢？八减掉九，所以是十二分之负派了。这正的，所以是二分之根号三。然后呢，减掉多少哈？十二分之派。这个是 omega 第一象限斜线的部分。再来看整个斜线部分了。整个斜线部分的话，你看哈，这个三角形的话呢，跟这个三角形完全一样的。所以呢，这个部分哈，你就把它补过来，补到这里来。那补到这里来的话哈，就变成哪一块面积呢？变成呢？这个环形部分的面积啊，这个环形部分的面积哈，这个是几度？这个是30度嘛，所以这150度啊，150度的话呢，这是多少呢？这六分之派嘛，就是派哈，减掉呢六分之派，所以这是六分之五派了，这个角度是六分之五派，所以这环形的部分哈。就是等于大的扇形的面积嘛，扣掉小的扇形的面积，所以这个 r 哈 ，r 是等于多少呢？是等于二分之一 r 平方西塔 ，r 的话就大 r， 大 r 的话呢是二啊，大 r 平方啊，减掉呢小 r， 小 r 是根号三的平方哈，乘以西塔，西塔是150度，就是六分之五派了。所以这个等于多少？这四减三十一嘛，所以这个是十二分之五派，所以 r 部分的面积是等于十二分之五派，这是第三小题。